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How has God provided for your needs in surprising ways? Hi, and welcome to today's encouragement from Our Daily Bread. Today's reading is titled Chirpy, and it was written by Kirsten Holmberg. For 12 years, Chirpy, a seagull, has made daily visits to a man who'd helped him heal from a broken leg. John wooed Chirpy to himself with dog biscuits and was then able to nurse him back to health. Though Chirpy only resides in Instow Beach in Devon, England, between September and March, he and John Sumner find each other easily. Chirpy flies straight to him when he arrives at the beach each day, though he doesn't approach any other human. It's an uncommon relationship, to be sure. John and Chirpy's bond reminds me of another uncommon relationship between man and bird. When Elijah, one of God's prophets, was sent into the wilderness to hide in the Kerith Ravine during a time of drought, God said he was to drink from the brook, and he'd send ravens to supply him with food. Despite the difficult circumstances and surroundings, Elijah would have his needs for food and water met. Ravens were unlikely caterers, naturally feeding on unseemly meals themselves, yet they brought Elijah wholesome food. It may not surprise us that a man would help a bird, but when birds provide for a man with bread and meat in the morning and bread and meat in the evening, it can only be explained by God's power and care. Like Elijah, we too can trust in his provision for us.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1 Kings chapter 17, verses 2 through 6. Then the word of the Lord came to Elijah. Leave here, turn eastward, and hide in the Kerith Ravine east of the Jordan. You will drink from the brook, and I have directed the ravens to supply you with food there. So he did what the Lord had told him. He went to the Kerith Ravine east of the Jordan and stayed there. The ravens brought him bread and meat in the morning, and bread and meat in the evening, and he drank from the brook. Let's pray. Father God, thank you for showing your love for us and that you provide for our physical needs daily. We are so grateful that you look after us even when the bounty comes in unexpected ways. You are an awesome God, and in you we put our trust. It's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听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旧约的列王记上十七章的二到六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海鸥啾啾，海鸥啾啾。在英格兰德文郡的伊斯托海滩，每年九月至隔年三月，每天都可以看到一只被取名为啾啾的海鸥跟随着80岁老人约翰沙漠的脚步飞行。12年前，沙漠遇到有右腿伤无法捕食的啾啾盘旋在空中痛苦鸣叫，于是沙漠每天以狗粮喂食啾啾，
直到它完全康复。啾啾虽然只在秋冬时期来这海边停留，但它与沙漠却能够轻易地认出对方。啾啾不愿亲近人，可是每天只要沙漠一抵达海滩，啾啾就会笔直地飞向它。它们之间显然存在一种特殊的情感。沙漠与啾啾的亲密连结，让我想起圣经中一个人与鸟之间的奇妙的连结。当神要先知以利亚在干旱时期前往旷野，藏在基利西旁时，上帝说以利亚可以喝溪里的水，而且神也会差派乌鸦为以利亚提供食物。尽管形势与环境皆十分的艰难，但以利亚对食物和水的需求仍得到了满足。一般而言，乌鸦不可能找到适合人吃的食物，它们天生就吃腐烂的东西，但它们却为以利亚带来干净有益的食物。一个人帮助一只鸟应该不稀奇，但是鸟为一个人早晚给它叼饼和肉来，只能解释说这是上帝的大能与看顾。如同以利亚，我们也可以相信上帝会供应我们一切所需。我们要来到慈爱的天父面前，无论我们人生的境遇如何，求神帮助我们相信他能够满足我们的需要。上帝如何以奇妙的方式供应您的需求呢？这如何加深你对他的信心呢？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旧约的列王记上17章2-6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海鸥啾啾。圣经说，耶和华的话临到以利亚说，你离开这里往东去，藏在约旦河东边的基利西旁，你要喝那溪里的水，我已吩咐乌鸦在那里供养你。于是以利亚照着耶和华的话去住在约旦河东的基利西旁，乌鸦早晚给他叼饼和肉来，他也喝那溪里的水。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先知以利亚，他的出现对于当时代的以色列国的国王亚哈，还有他的妻子耶洗别来说，是一个坏消息。以利亚是他们的灾星，带给他们的消息是耶和华是神，不是他们所敬拜的巴利。以利亚就是要证明只有耶和华是神，而他名字的意思就是耶和华是神，这也是先知以利亚他这一生的使命，证明耶和华才是神。所以他从基列横过了约旦河，就来到了以色列地，然后就与亚哈王和耶洗别他们的巴利先知展开了一场属灵的征战。以利亚是神的仆人，他奉命来到这里当然是有原因的，因为在整个的北方以色列国的历史中，没有一个忠于神的君王，
每一个君王都行神的恶道，引诱百姓拜异教之神，只有少数的列位支派的祭司留下来，而大多数的这个祭司都跑到南边的犹大国去了。而以色列的君王所指派的祭司都是又败坏又不称职的人。那么既然国王和祭司都不将神的道教导百姓，于是神就呼召先知来设法将他的子民从灵命和道德的败坏当中挽救出来。其中有男先知有女先知，在南北两国以后的300年当中，我们看见这些先知担当了重要的角色，他劝导百姓还有君王悔改归向神。从列王记上17章，我们看见以利亚所做的事，正是写明了他一生侍奉的目的，就是要唤醒以色列人认定耶和华是他们的神。因为那个时候的国王亚哈还有他的妻子耶洗别在京城撒玛利亚建立了巴利的庙，这两个人积极的鼓吹敬拜巴利异教的神。别忘了这个地方是属于神的地方，是神赐给以色列人的迦南美地，怎么可以敬拜别的神呢？但这夫妇两人另外一方面就逼迫那些忠信耶和华的人杀害先知。但是耶和华神是永生神，他不只是以色列的神，他是永生的神。既是永生，他就不是一个没有能力的，他是一切生命的源头。他不可能看着自己的仆人、自己的国家、自己的子民被恶者带领离开他，因为他的子民是永远属他的。我们的神要永远照顾他的子民。虽然异教所相信的巴利是暴风雨的神，是掌管雨水的神，所以能够风调雨顺啊，能够百物生长啊，都是出于巴利的赐福。因此神就差遣以利亚来让他们知道，只有耶和华神是真神，只有他才能够掌控气候。因此我们看到以利亚祷告耶和华说不要降雨，神就不降雨，甚至呢连露水都不降。这个时间不是一个月两个月，而是好几年。所以他说几年我不祷告，耶和华神就不会下雨。果然神听了他的祷告，这就表明这位永生神他的惩罚正是降临到以色列的百姓身上。先知以利亚是希望这个亚哈王啊赶紧悔改归向神，可惜亚哈并没有悔改，还责怪以利亚为以色列人带来灾害。从圣经我们知道神降下旱灾的时间是3年，在干旱期间这个饮食和食物自然是非常的缺乏。在这3年中，以利亚还经历了3件的神迹，这些神迹都是证明只有耶和华是真正的得胜的神。虽然先知以利亚知道我们的神是真神，可是神还是让他在这3年的期间经历了这3件的神迹，让他对神的认识更深。在为神工作之前，他需要先有经历。我们也是一样，当我们说耶和华是神，耶稣是我们的救主，我们真的认识他是我们的救主吗？我们也要像先知以利亚一样经历神的丰富，经历神的供应。因为有这个经历，我们就永远不会怀疑神了。就算我们经历最贫困的时候，我们若是按照神的心意去做，我们自己有粮食，别人也会有粮食的。先知以利亚接受神的命令，跑到基利西旁，按照神的吩咐可以喝基利西的水，并且由乌鸦来供应以利亚的生活需求。当然这似乎听起来有点玄妙，但这正是要证明神的大能可以成就一切在人看来是不可能的事。但是圣经告诉我们，先知以利亚并没有怀疑神的话，神叫他去哪里他就去那里。所以他在旱灾期间依然有水喝，每天呢还有肉可以吃，还有饼可以吃，而且是1天2次哦，由乌鸦供应。我们都知道乌鸦并不是喜欢吃新鲜的肉新鲜的饼，
他喜欢吃腐败的食物，就是臭烂的食物。但是呢，乌鸦很听话，神叫他怎么做他就怎么做。这也让先知以利亚经历神的大能，神在干旱的时候借着乌鸦来照顾他的仆人，使他的衣食无缺。等到基利水干了之后，神的话就临到他说，你起身往西顿的撒勒法去，住在那里，我已吩咐那里的一个寡妇供养你。那自然这也是一个非常特别的吩咐啊，因为撒勒法是西顿的一个城市，而西顿呢，正是崇拜巴利的大本营。何况在缺水缺食物的时期，干旱时期，这个穷寡妇啊是最缺乏食物的，可是神却要借着寡妇来供应他的仆人以利亚。这样的神迹还要发生在拜巴利的大本营里，可见耶和华才是永活的真神。于是这个寡妇还有他的孩子还有先知以利亚就经历了这坛内的面不减少，瓶内的油不短缺。可见凡是遵行神命令的人，神必眷顾，不会有所缺乏的。因为我们的神是永活的神，到了今天也是一样，神依然是永活的神。在登山宝训马太福音第六章，主耶稣说，你们不要为生命忧虑，吃什么喝什么，为身体忧虑穿什么，生命不胜于饮食吗？身体不胜于衣裳吗？你们看那天上的飞鸟，也不种也不收也不积蓄在仓里，你们的天父尚且养活它，你们不比飞鸟贵重的多吗？主在提醒我们，神既然给了我们生命，他必然会顾到我们生命的需要，他会赐给我们吃和喝的东西，因为我们的存留都是在乎他。那既然是这样，如果我们还为自己的吃喝担忧挂心，那就表示我们不信任神的看顾。所以听众朋友弟兄姐妹，神的看顾，也就是说神给我们的供应都是最好的。就像先知以利亚能够吃到肉，这不简单，在他们那个时代，肉啊是个奢侈品啊。然而神的供应是早上一顿，晚上还有一顿，一天两餐的供应，这真是一个不间断的丰富的供应。这也叫我们想起在旷野里的以色列人，他们为着没有肉吃，他们向神抱怨。于是神在黄昏的时候就让一阵风啊刮来了许许多多的鹌鹑，遮满了他们的营地。我们要知道，这些以色列人在埃及做奴隶，他们可是没有资格吃到这么贵重的东西。况且神还为他们赐下了玛纳。我们的神真是永活的神，他的作为真是奇妙，他为我们属他的人所预备的是奇妙的预备。有时候食物虽然简单，像玛纳，像寡妇面缸里的面和油而已，可是从来不会短缺。还有大卫所写的诗篇37篇的第五节，非常出名的经句，也是非常帮助人的经句。圣经说，当将你的事交托耶和华，并倚靠他。这个倚靠是最基本的相信的态度。在这个坚决的态度里，相信的人，他可以不顾一切的困难，不顾一切的逆境，他也可以不顾这个事实就是外面的情势，而愿意遵照神的旨意行。话说有一对夫妻啊，他们是非常虔诚爱主的基督徒，他们所住的地方是一个贫民区，大家都很穷。那有一天呢，吃晚饭的时候，这个妻子就对丈夫说，我们家里面呢，吃完了这一顿晚餐呢，只有明天早上的早餐可以吃了，中午的时候我们可是没有什么食物可以吃。那么丈夫说，我们就先做谢饭的祷告吧。他们就低下头来感谢神赐给他们今晚的饮食，也感谢神还赐给他们明天早上的早餐。祷告完了之后，门铃响了，开门一看，原来是一个比他们更穷苦的邻居，向他们借点食物。
他说今天晚上他们已经没有食物了，孩子们都在喊着肚子饿。这位妻子听见这个话以后心中非常难过，可是说不出口来啊。那丈夫呢比较慷慨，就把明天早上的食物送给这位邻居。邻居走了之后，他就对他的妻子说，我们是明天才缺乏，今天晚上我们依然有食物，我们总不能够看着别人饿着肚子睡觉吧。我们要先求神的国和他的义，我们所需用的我们的主必定会加给我们。做妻子的虽然不是很高兴，但是呢也无话可说。当他们吃完了晚饭，门铃又响了，妻子说，你去开门吧，我怕又有人要来借贷。丈夫开门之后就看见有一个人推着货车前来，对他们说，我们是某一个工厂的工人，原定今日开工，因为机器坏了所以宣布停工。所谓工人预备的面包食物放久了会腐烂的，所以决定现在分给这里的平民，你们照样也是分配一些留下就好了。结果他们所得的比他们给别人的多了5倍，于是夫妻二人双膝跪下感谢神的应许，因耶稣说，连续人的有福了，因为他们必蒙连续。他们经历了神的应许是信实的，必不落空。让我们也学习关怀别人，顾念别人的困苦，因为我们在什么地方连续人，必定会在什么地方得到神的照顾与赐福。保罗对哥林多的教会说，神的应许不论有多少，在基督都是是的，所以借着他也都是实在的，叫神因我们得荣耀。听众朋友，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求你怜悯我们，开我们的眼睛，让我们看见你的丰富。你原来就是照顾我们，所以今后我们的人生无论有什么际遇，求你帮助我们能够满心的相信你必供应我们的需要。祷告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只要靠着那加给我们力量的，凡事都能做。只要我们倚靠他，主必供应。我们下一次节目时间空中再会了。Covers me there.
his hand and covers me there with his hand. A wonderful Savior is Jesus my Lord. He taketh my burden. Shall not be moved. He giveth me strength as my day. He hideth my soul in the cleft of the rock that shadows a dry, thirsty land. Hideth my life in the depths of his love and covers me there with his hand and covers me there. Transported I rise to meet him in clouds of the sky. His perfect salvation, his wonderful love, I'll shout with the millions.